家。美來自豐足嘅綠感，聽令愛向下旅行。拔開木竹，打開耳孔，用鼻孔散麻身體和心，自由感受美嘅人事物。就我對台北嘅印象來講啦，就頭擺讀高中嘅時間就來台北待過3年嘛。做細以後就當到機會上來台北，台北就安尼來去去，上次會可能了2個親朋友，也嘛該台北啲大家看得到嘅光鮮亮麗嘅表面，底下其實有濃沉嘅一種文化嘅內蘊。但係呢，唔愛有時間，愛有耐心，行嘅地圖上看得到。一條東西，嘛該你看到嘅景點背後嘅東西係平常第一眼不會看到的。嗰時候你把也有期待講，順便你把嘅機會有看到無窮樣嘅一隻台北。今日啲。淡水嘅一隻交通面前就遇到一隻老朋友 Emily， 佢喺後生嘅時節，佢識到法國去遊學，佢一直都係繪畫一隻藝術家嘅。嗰當時呢，差唔多2年嘅時間喺法國，不過後面呢，佢就識到講我轉到台灣來，我來看台灣呢邊嘅風景，我來。傳達呢片嘅美，故所佢轉到台灣來就啲淡水嘅片，漸漸呢就啲淡水嘅片寫生啊畫畫，故所教堂也變成佢畫圖嘅一個主題。今晡日發嘅教堂淡水教堂，你要常來那邊畫了嗎？對呀、啊，常常來這裡畫，因為這個教堂它是那個有點仿哥德式的。你知道以前啊，那個就是歐洲嘛，它就是法國就是有很多仿哥德式的哥德式的，那後來傳到台灣這邊來，就變成仿哥德式。因為哥德式呢，它必須要有拱金啊、浮拱啊、飛扶壁，可是呢，這個教堂應該是沒有飛扶壁，所以它就是變成仿的。然後你看那個教堂，你不要想說它這麼高，它是在100多年前蓋的，然後。馬偕博士1872年的時候來這裡傳教，後來他走了之後呢，他的兒子接2代，然後蓋的。那他蓋的時候，你要想到100多年前其實是沒有鋼筋呢，所以呢，他就是用這種結構啊，這種磚的結構這樣子疊的，所以你會不會覺得很厲害？去到交通地圖就出到東神區呢，因為你批嘅時節啦，你講安尼聽入來，讓彩色玻璃看到嘅種感覺，特地佢用無窮樣嘅色去拼出佢嘅配件，光線安尼打入來嘅時間，做得看到嘅玻璃用書法過彩繪嘅種痕跡，做得看到嘅曙光。看到這種東西，然後看到嘅光線啲倆空間啲度嘅變化嘅時間，人嘅心情會聽到有無窮樣嘅感受，本然有一種做得恬靜下來嘅感覺。
老师你好。你好。老师你在做什么？我在做切割玻璃的部分。对，我有听说你们这边有在做玻璃的镶嵌。对，是。所以现在是正在做这个。我现在在做这部分，就是在做镶嵌部分的彩色玻璃的裁切的部分。那现在进行到切割玻璃跟配色。那现在是把一些配色好的玻璃切下来之后，我现在要放回原图上面做核对。老师，刚刚我们把这边这几片玻璃带过来，就是拼在这几个位置上。对，就是照原图把我们已经确定好的切割好的彩色玻璃放在原图上1比1的去比对一下，然后呢，先把这些步骤的玻璃都定位之后，我们会把需要彩绘的部分交给另外一个彩绘团队，然后全部完成之后呢，我们再到这里来全部组装起来，用金属还有一些镶砍的一些原料来去把它整个组合起来。那现在我做的是算是前置作业的部分。老师，我有个疑问呢，像这个这么大一整片的翅膀，就是这个天使的翅膀，你是怎么决定要在这里分割玻璃啊？想在这里分割？这样讲好了，有些时候这个玻璃本身的支撑，还有一些玻璃要怎么样去线条上面在分接上会比较看起来完整，然后在彩绘上面也不会让它觉得很突兀。所以说有些时候我们会做一些切割。那因为一大块的话其实它是比较危险一点。那因为这种镶砍玻璃它本身就是一块一块的玻璃去把它镶在一起，然后呢在做维修的部分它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说，也许它在某一地方破掉的时候，它就是把这块，只要那一块，对，它就不会说一大面积这样子。基本上是每一块需要彩绘的部分，它需要几道手续的彩绘之后，每一次手续都需要一些高温的定色，然后等这些动作都做完之后呢，它会送在我们这边来，我们再继续做镶嵌的动作。其实马赛克就是一种拼贴方法，它的媒材很多。你可能从一些石材，或者是一些玻璃片，或者是瓷砖等等，它都可以拿来当你的马赛克的拼贴方法。那就可能取决在你可能运用上面，你想要表达什么样的感觉这样。大部分可能你可以看到在就是地板上面，它可能用一些石头拼接。墙面的话，有一些大概是国外比较多，它会在一些柱子上或是一些墙面上面做一些图腾上面的拼贴。那毕竟它这是比较费工的一些工法，在近代可能比较少人会愿意花这么多时间和金钱去做这方面的装置。老师，我们现在要做什么？我要学什么？我教你最简单的镶砍技术，就是马赛克的拼贴。马赛克，它是用一些比较简易的切割或裁剪，那就可以完成在生活里面比较可以运用到的一些小品的制作。那这次是教你做一个马赛克的杯垫。所以这是它的那个，对，我们就是一般人可能就在生活里面取得一些背景吧，像例如说这个是一个宿舍的一个杯垫，然后你可能想在它的底面做一些变化，那我们可能利用这些色块，然后完成一个你喜欢的画面。对，我想用这4个颜色，这4个颜色做。有点像海洋，又有点像银河的感觉，就是不规则的，就是可能很抽象的感觉。对。这个就有，你看到有。因为4种色的组合起来，一出以来就轻松一个色。本来嘅教书就會講動態地嘅田，動態地嘅海，還有天當有雲，還有海上可能有像沙漠嘅東西。我自己嘅教書幾輕自由自在、輕泛、很遼闊的一種感覺啦。會想到天空，會想到大海，會想到東遠嘅宇宙嗰種感覺，自由嘅色。那我们现在开始把它定位，用白胶来把它粘住。好，基本上你是把你要的一块玻璃先拿起来，然后呢背面的地方沾胶。
那浇的面积不能太少，也不能太多。哦，对，然后你再把它放到明亮的位置上，利用钳子。不能太少，也不能太多。对，就基本上粘好之后，旁边一点胶，压下去的时候，稍微压一下。非常需要很大的耐性。真的耶。对啊。你算做得很好了。可以在就是一边做一边修身养性这样子。对。彩色玻璃啦、青玻璃最大嘅目標啊，一個地方就會彩色玻璃具有活生生嘅一種生命力嘅地度，就像用一條啲嘅玻璃背後，安尼透過來嘅世界嗰種豐富嘅色彩，每本人嘅目睭感受到，哇！了到世界就會安尼老了彩色嘅玻璃咁樣，你鬆開門，你鬆開了窗嘅，你看到嗰個世界也係有暗多嘅彩色，暗多嘅生命。接下來我去做一種同貼片嘅用老玻璃做嘅花間嘅，嗰時我就來到市場，想要買到個花嘅，做嚟去片啊，給到貼片嘅花間嘅。今日喺我第一擺看到卡卡，本來嘅想象啊，因為做安尼嘅事就講要切玻璃，玻璃又係按硬按利嘅東西，可能有較高嘅危險性。想唔到講卡卡係一隻按扭雜嘅細模嘅啊，就像一隻細條嘅咁樣，就當有法律，還有當有自家嘅想法。卡卡你係乜嘅？现在是我要把每一塊玻璃的版型，把它當成紙型，把它先切割下來。待會我們就會放在玻璃上面，一塊一塊用手工把它切下來。逐塊都要切吼。總共有幾多塊啊？7塊。但係你安尼逐塊形都無同樣，你用會滴奶定係不用奶咯？我一開始都有先做一個立體的紙型，然後再把它轉換成平面這樣子。對。像你取的那個老的玻璃，就是從一個房子一個 VOCA 的拆遷開始。那現在台灣的都更越來越多了，越來越多房子被拆掉了，那你就會想不起來小時候你的房子是怎麼樣的狀態。你現在只能看到水泥，看到氣密窗、高樓大廈。那我覺得這是很需要被喚醒的，所以我就開始往這個方向，有元素就是從一個房子拆遷取得這些玻璃，所以就是以房子的形象去做創作。進而就帶到小時候的回憶啊，等等這樣子。通常我們在切割玻璃的時候，就是我們稍微對折一下。這個是玻璃鑽石刀，它上面其實不是有像刀片，它是這種滾輪。所以其實我們在玻璃上面，靠着身體的力量去往後拉，這樣子，你聽到那個聲音，就是它真的是有切割到玻璃上面。然後我們再用那種就是香薰玻璃專用的夾具，稍微輕輕的把它剪開。傾下氣，帶過來，咚漿。你可以聽它的聲音很漂亮，然後你稍微抬起來一點點，你用那夾一下。好，這樣就接起來。好，接下來就共用安尼。一開始我在做這個老窗花玻璃的創作，我會覺得我想要做純美術的創作，一講的東西不用都給你做好但是常常會有人問我說，你那東西都在做嘛嘅？我就想說，
那么凶暗斗，那就凶的冻浆啊，那种不用电做之后哎，那开始我就开始会排斥。去把它就变成是使用在生活，但我就开始想想我的初衷，如果我可以把这些老的冲化玻璃真的被使用在生活里，它以前是因为玻璃阻隔空间被使用，到现在它可能可以化成盘子，然后灯饰，然后花瓶等等，在你的空间里面，其实是一件更棒的事情。接下来它都切好了，我们要进行接下来一个步骤是研磨。然后我们需要的话就是把你刚刚切的，它会有一些玻璃的立角。我们要把它磨到就是不刮手。那研磨机的话就是这种桌上型的专用研磨机，那轻轻把这个开关翻开，就是这样的研磨。放了一个花器在一个选物店，然后他就告诉我，2个花器都被带走了。我想说，哇，怎么谁买了这么多，把它带走？那过一阵子，他就说是一个女生把它买走。然后我就有一天，我从我的粉丝专页收到一个讯息，他说，因为他看到我的作品，想到他奶奶家，但是他现在住在德国非常远的地方，他特地回来看到我的作品，他觉得这个东西他要把它带走，他要把它带到德国去，这会让他想起他小时候他阿嬤的那种回忆。我觉得跟我很像，那我觉得我真的是做对一件事情。即便他现在生活在很远很远不在台湾的地方，但是他可以用我的做的作品想起他的小时候的回忆，就是一件很棒的事情。接下来我们要包的步骤就是，我们需要把每一块我们刚刚切厚的玻璃，然后包一层叫做铜箔，它就是一层像胶带，然后它是纯铜，因为铜是我们待会金属焊接的媒介。那其实玻璃它对锡，因为我们是锡焊，它们没办法起作用，所以它一定要有铜的地方，给咱们酿电。包好之后要把它捏紧。对，捏紧。我会用指腹的力量去把它稍微捏紧一点点，因为其实你手会有一点温度，你在其实靠这样的温度去推来回推，还有你在刮的时候，它会更牢固在那个玻璃上面。玻璃酿玻璃啊，也讲玻璃老玻璃上，像下做珠宝盒也好啊，也讲做发间的，你安尼个东西爱测到是实看过的，但是呢，我就测到卡基用佢一家特别嘅想法去想。像佢做的个，我印象深沉的係佢有作品吼，係用玻璃，四面可能冇用花纹嘅玻璃，佢各种花纹就有自家嘅意思哦。有的可能海棠花，有的可能就大概枝条纹啊，冇用嘅线呢，也讲十字啊，也讲星星啊呢，也有一种肉丝传统嗰种朴拙的美感。但係佢要用佢掠下學到嘅，像佢自家係學美術出來嘅嘛，用佢學到嘅種造型的原理也好啊，也係講用嘅，比用嘅擺掠到傳統嘅東西，做得本佢有新嘅生命，掠喺本來測到非常驚豔的一個部分。好，現在我們就是要把每一塊你剛剛包好銅箔的，我們要上一層薄薄的锡，待會是比較好去焊接。我先示範給你看。好，這個呢其實是助焊劑，就是方便它把锡附着在上面，輕輕塗在我們剛剛包好的就好了。那助焊劑佢本身係乜嘅東西？它是有點鹽酸侵蝕的效果，所以其實手碰到不會怎麼樣，但是就是不要長期有傷口的時候去摸到，就是變成液狀。對，然後我就稍微沾到上面後，我剛剛塗了助焊劑了，你可以看看做的。大家勾起啊！大家勾起做的，这样呢，一戴上去佢就又變固態。对，它狼 tag 就是固態，但是你有时候摸玻璃会有点涩涩，因为它还是有带过去的温度。对，现在我们开始把它做固定起来，那我都会先稍微做假固定，比方说这一点。轻靠，然后再去抓后面的。靠着它，然后去抓角度。先話呢一點一點撈嘅，就會搭地掉起來以後，再來做整體再固定。整體再固定。然後去找一下它的角度，把它讓它是可以一個水平的狀態。好，大概是這樣子。你可以把它拉長一點點。好。對。然後就是一手拿着，然後就是順着把它劃過去。好。
但是安内还冇多就讲有点饱和对这样子。因为它饱和会很漂亮的圆弧。对，我希望我的作品可以，我觉得还是一样，脱离不了人这件事，人跟家这件事情，我觉得很重要。就像是我离家了，我在台北生活很多年，但是所以我会希望让这件事情想起来，所以我还是希望我的作品脱离不了人跟家，然后就是让他们绕着这个圈圈去继续创作下去。台北在地台南嘅世界啦，佢真是动到萝卜嘅所在啊！佢说动接看到萝卜会有无穷用变化嘅种撇重法，但係呢，台北看到嘅都會睇睇都會全部都啲薄重嘅蘿蔔啊，也係講滿蘿蔔啊呢。佢說，佢對我嚟講係一種都市嘅風景。师傅你好，你好，我有一个自己想要的图案，想要定做铁窗花，可以。好，那我们先进来画你要的图。先画图。好。那我现在应该要怎么样开始？你先画你想要的那个图案，想要的图案，然后是画在这个格里面。方格里面，就是像这样子一个方格里头。好。那我有没有什么东西要注意？好比说，因为它是这样一片一片去你要粘嘛，尽量能跟这4个边粘在一起，要不然你悬空的话，它没有办法固定。悬空它就悬空了。对，它就没有办法。OK。因为我们画在纸上这东西，它可以你随便怎么画，就是你要把它立体化的话，还是要考虑到那个。啊。所以有时候还是要变成修改一下。鐵床花係變到木腦背會俾人看到嘅東西啊，也有人就會可能講哦，叻佢點咩啊，叻佢乜嘅點咩，佢就會用乜嘅圖案來做一個代表，做一個象徵。嗰種我就想，我自家輕鬆一個東西，我自家想要俾人乜嘅用上，乜嘅用嘅印象，我就想到雕誒，你雕誒就會比天當自由自在啊，創個嘅同好湯啊，也講佢有一做得比到個安尼。我說雕誒係我輕鬆一個動物，但係呢講，你喺我做一啲鐵床花嘅，出家就想到哦，好，我想要做一道雕誒。困难度其实还好，就是反而是设计图案的时候比较麻烦，你要去想各种图案，然后再把它浓缩在那个你想要的空间里面。有时候你画的东西跟你做出来的东西没有办法完全实现，说你跟你画的一模一样，然后变成说你要去取舍，说哪些线条是你要的，哪些是你要舍弃掉的。师傅，我差不多画好了。好，那我们准备材料来开始制作。好，要怎么准备？好，我这边有那个我常用的黑铁，然后裁切我们要的长度，然后再来开始来折这些线条。那它为什么叫做黑铁啊？它看起来不是黑的。它是黑的。哎，好，它是黑的啊，真的。其实我们做的东西都是黑铁啊。等一下，是现代化，这是不锈钢。哦，难怪我想说它的颜色跟别人都不一样。像我们现在的东西就用不锈钢，因为比较好保养，不会生锈。但以前这个话就是，你看以前我们旧铁的话，就是要不断的上漆。对，要不断的上漆，要不然它就会生锈。好，那我们要先量尺寸，好，裁这个它长度。好。师傅问一下哦，像你这边记了好几个尺寸，为什么要分一段一段的这样子？因为我没有办法一整个一次折起来，我是要分段一个部分一个部分裁切完，然后折好以后再把焊接固定起来。所以是像这样子，它其实也是一片再拼一片再拼。对，这样是一片，然后这个又是一片，一片一片。所以就这里会有个尺寸，然后这边又是另外短的尺寸，对，然后拼起来变成这个你要的图案。对。哦，了解。所以图案越复杂的时候，这边记一大堆尺寸。对，有时候记到记组会乱掉，然后还放错地方，还会再找一下。大概就这样，那我们来裁切。
师傅，这个在凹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技巧啊？没有，是要抓线条那个比较麻烦，因为要造成你的弧度在。那像以前的那个铁窗花也全部都是一根一根用手工这样折出来。对啊，可因为以前人工便宜啊。哦，所以花很多时间在制作这个东西。还好，因为以前铁窗花不可能做到那么复杂。翅膀的部分就由你来做。好哦，我试试看。但是我拿个手套给你，比较不会伤害到手。好。建议在这边折会比较省一点。好。然后折也不一定要照你自己的图案走，你还是可以看你现场你什么感觉，你喜欢。OK。好哦。我爱啲凹铁的个过程中啊，因为铁的有一只喷涂，根本讲像一种自用的，爱去切就切，爱去玩就玩，爱去玩啲那边就玩到玩啲那边。天天的呢去玩个铁的，天天的用师傅去自家做的去撇味道爱玩铁的凹铁的，它有好几支特殊的工具，用个天天的安尼玩电铁的一个过程啊，我发现到吼，上次画出来个图啊，唔係講你做出來就一定會100%就會給他用上。會一片挑戰。不過，要到做嘅過程嘛，前後搞就會創作嘅過程其實活生生的。铁窗花因為佢係手工做嘅東西，手工做嘅東西就一定會有失敗嚟嘅誤差。誤差可能啲工業化底下，佢睇起來像係一種缺點缺點，但係呢，呢種東西底背就有人嘅溫度，有人嘅味道的底度。還有講鐵窗花佢做得有動到無同樣嘅變化，嗰種一條紅嘅對頭行到尾，可能尋唔到同樣嘅兩塊鐵窗花。呢種變化做得本人哋帶啲度嘅人，也係講各路人看到嘅世界，嗰種視覺上會有一種視覺上的變化啦，會本人吃到很愉悅。喺啲4年就昂嘅嘅時節啦，看到一件同神奇嘅店咩，就賣蟲嘅，啲嘅片圖都開箱。我看到佢做嘅東西嘅時節，我都好奇，因為佢就看起來，佢就係真實嘅蟲嘅標本，但係佢講嘅係製造嘅，嗰種我做真好奇，我就聽人哋去家嘅工作室去看佢做乜嘅東西。这边就是我的工作室。哦，很酷。哎，好多，这是什么？锹形虫、独角锹形虫跟独角仙。这些是你做的模型，还是？下面这边是模型，上面是我当兵的时候折的。哦，哇！凯翔，我看到纸，然后还有锹形虫。它是独角仙。对，怎么分？哦，好，这是独角仙，就是上下夹。上下。对，锹形虫就像剪刀一样，对，就是这样分。然后这个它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这一只？哦，它是国外的一种独角仙，那它也是。突然考我吗？当然考你啊！哇，没有背到啊。对。
但台湾没有，就是国外。这不是台湾的，对，那这个也是全世界长度最长的独角仙1:1吗？它就这么大？ ，18公分，哦，就这么大只？对，哇，好大哎！很大。那我要学的是这个吗？不是，当然不是。我一开始就是这样逼迫你，就是这个。对，一开始我们会从比较简单的，它是锹形虫。锹形虫，锹形虫是捡到。对，没错，很厉害。 OK 对，那锹形虫就是用3只纸鹤去拼凑出来的。 3只纸鹤，纸鹤我会。纸鹤你会？纸鹤我会那今天会比较快一点。对，我们就要先做好3只纸鹤，然后每一个纸鹤让它变形一点，变形一点，最后把它3只组合起来。我觉得折纸的成就感是，我从一张平面的纸，把它做成立体的，然后变成我喜欢的那个动物的样子。我可以从各个角度去观察它一些细节，这是我喜欢折纸的点。开箱嘅作品啊，我出到有2种层次做得讲，就讲首先佢讲嘅很细嘅世界啦，因为同好昆虫嘅，同好鸣虫嘅，故说这2是佢开始做杂志嘅世界啦，佢杂嘅係尽量爱动枪，但系后面咧，佢讲廿几年来，佢开始用纸表面来做创作嘅世界啦，佢会去想。我用乜嘅方式去做呢只創作嘅雏形，本佢做得表達嘅佢想要表達嘅東西。頭擺就會講做東西盡量衝，但係衝就會衝天天。但係呢後面佢就開始想做東西要有自家講法嘅一種方式，就像你有自家嘅特色。你喺行業真實嘅藝術創作嘅人，佢一定會遇到嘅問題。所以现在有3塊。对，头的后面有个洞在这里。好，那第2节，胸的地方这有一个凸。所以洞跟凸就合在一起。把它塞进去。对，把它塞进去。那接下来，胸的后面也有一个洞。对。那腹的这边是个短短的凸，就把这个凸塞进去。我们的锹形虫就做好了。我真的会把它捏死。真的，它快不行了。主人。为什么你那只看起来比较凶啊？我可以不要给你打吗？因为我知道有很多只。好啊，你认输没差啊。直接认输。投降输一半。是章鱼。这只做了多久？不太记得，可能1个月以内。哇！就是每件作品都做到1个月以内，要把它做完。它看起来非常的细致，就是好多那个一片一片连起来，对，还有小吸盘。对，小吸盘。这只的重点我放在动态。8只脚都要。那接下来就是像刚刚都是重现。对，章鱼就再做一次章鱼，那这个是比较创作的一些作品，对，叫做剥夺系列，抢走那个剥夺，就是在讲人类因为自己的欲望去剥夺动物的生存的权利。比方说这只就是鲨鱼嘛，那你可以看到我没有做它的手，就是鱼刺，就是暗喻一些他们被剥夺的地方在哪里，然后用人的身体去表达他们被剥夺时候的那种痛苦或者是挣扎的样子。对，这个就是模仿，因为我前年在当兵，在海巡，对，有些比方说渔民不小心捕到鲨鱼啊，他们就把它这样绑起来吊挂。所以身上这条绳子是你实际看过他们捕捞鲨鱼的时候？那时候我有把照片拍起来，他们就是这样随便绑，反正能吊起来就好了。对。好，那以这件来讲，它就是驼鹿。那我没有特别限定它是一定是驼鹿还是什么鹿。那这个作品要讲的就是打猎季节，
像欧美国家会去森林里面狩猎一些鹿，对，那回来其实很少去吃他们的肉，就是把他们的头挂在家里当战利品。哦，对电影里头常常看到。对对对，嗯所以这个头就是用这样的姿势。有人说很像受难还是怎么样，其实我觉得还好，我只是要取一个他的头挂在墙上的感觉。对，那其实电影相关的作品很多都是我去电影院看完，然后就哇，我太喜欢这一部电影了，我一定要做点什么，要不然我晚上会睡不着，所以就做了。对，像这个潘尼怀斯就是他。里面有磁铁，所以它是可以粘在上面。啊，原来是这样子哦。对，墙是磁铁，我自己比较喜欢这一个，看起来比较 creepy 一点。就像我自家来讲好咧，做音乐啊、唱歌也好、写歌也好，开始嘅时间嚟讲，创作都会对模仿开始嘛。但係后面一定会寻到自家嘅特色，自家老朋友冇享用嘅地方。故所以开始去想讲，除咗啲外形愛唱。我用扮演来表達我自家老朋友冇享用嘅視覺，就係目前看到嘅國土老朋友冇享用，故所佢開始去研究嗰種肌肉嘅紋理啦。我出到了一天愛叫投入阿蠻多嘅時間啦，精神去研究。作為一個藝術創作者，佢係非常清楚也非常專注嘅。因為朋友手機嘅關係啊，我就來到演的那間店嘅。第一擺看到，雖然你係韓國，但係第一擺看到主人老屋，我出到講佢一槍做得了解我對啲幾間店嘅嗰種中意嘅感受。嗰時候給人係講了很多嘅故事啊。這邊走進來，真的有一種走到時光隧道的感覺。是啊，我每次在這個空間，我也常常有這種感覺。你怎麼會想要把自己放在這樣子的東西、這樣子的環境氛圍裡頭啊？其實最早來講，應該要從我阿祖那時候開始說起了。因為那時候阿祖剛過世，那我覺得一個人走了之後，他留下一些什麼東西給我們？除了他帶給我們的回憶以外，還有什麼東西？就是他的生活的用品。因為我們家是比較像是三合院的格局。所以那時候就基本上三合院的東西有櫥櫃啊、碗櫥類的、五斗櫃啊、昂明城。嘿，那時候其實我印象最深的是昂明城，因為它其實已經殘破不堪了。我那時候就強烈的跟我父親講說，我希望去修復它，希望它可以傳承到我的下一代去。所以那時候我跟我父親，因為我父親是一個很嚴厲的父親啊。所以我其實從小到大很少跟我父親有直接的溝通機會。那因為這個昂明城，因為這個物件的關係，所以我開始慢慢的去認識一個我的阿公阿嬤那時候的生長環境，我阿祖那時候的生長環境，我父親的生長環境，慢慢的帶出，原來我是一個怎麼樣家庭的人。那也是因為跟我父親有更多溝通，我才發現說，老物之間其實它串起的不只是因為我跟我父親，它還串起了一些台灣的歷史故事。我家以農，然後慢慢轉為汽車修復產業等等，它就是一個歷史的轉變，同時它也是一種文化的傳承。對，透過一個物件，那所以慢慢的。才開始有了收藏這個老物的興趣。一種頭擺嘅 Q 嘅東西啊，我出到對我來講啦，一隻就係家嘅使用嘅材料，像好比樹葉來講，用樹葉來做嘅做燈嘅也好啦，做衫櫥也好，頭擺呢冇一種。就是膠合板嘅一種技術，故所頭擺做嘅東西，大體都係實木。實木嘅東西佢就較盤，拿起來就有一種扎實嘅感覺。佢係一種本人動
安稳嘅感觉，唔会伫到讲你材料做得用多久，你喺一张就会材料本身嘅美感、天然嘅种材料，老人较接近嘅种感受，还有一张就会头发嘅造型来讲，有当到係比較簡單的也有，雖然你哋也有極簡風那種東西，但係頭髮嗰種簡單底度會有一種樸拙感，嗰種樸拙感老人本身係同貼群的，同像人嘅身體，同像奶嘅感覺，同像那種有溫度嘅東西。你知道，你看这个就是我们客人定制的桌子。那像这个是老料新做，老料就是我们用旧的窗框料，然后把它磨成新的。你看哦，像我们这么大张的桌子，我们一定都是做卡榫，那它一定得要做穿榫。我发现一个有趣的东西，这个是。这个的话是那个，因为窗框料它会有一些凹洞等等，这是一个补的过程。所以从这里完全可以看得出来，这就是一个老料。绝对是，而且你看补的过程里面，你就可以看到，这可能是以前是这里还有一支骨料，这就是我讲的历史的痕迹，它被使用过的痕迹。你知道，我来跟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的木工师傅，叫老肖。Hello， 老肖，嗨。在我们这里工作啊，都有一个老字，因为我们心中都住着一个老灵魂。一定要老字辈就对了。对，所以他现在来教你怎么做木工，嘿，你可以在旁边跟着他学习。他在修板凳。对，这板凳你看这边松掉了，掉下来，它其实接回去是非常强壮的，所以对，是不是使用久了自然就会有一些松动啊？对啊，因为木头毕竟是有弹性。呀，这个都你看它的榫这么长，对，整个穿过去的哦，其实是很强悍的，很强悍，牢固。木头拿起来就很重，就是很扎实的。老肖，现在这个是在做什么？要把它夹紧、逼紧。哦，让它的胶在密合的状态下干。啊，大概要多久才会干？全干？要看天气嘞，2、3个小时跑不掉吧。哦，如果是白胶的话，大概要1整天呢。哦，1天到1天半的时间。你台北了这地方有东然係離開自家嘅家鄉，離開自家嘅原鄉，離開自家嘅本來講嘅阿美花，來到了地方，大家鄉下生活的地度。但係呢，每一上人啲呢片，想要落腳，想要建立自家嘅家園，就會去轉去尋自家，帶到自家嘅經驗嘅東西，就會轉去尋啲呢新嘅生活地度，應用版現有新嘅生命力，做得將嘅花嘅包芽嚟包出來，加到就生活啲安尼嘅一隻台北市，生活啲安尼嘅一隻素材呢，只無影田，故說想要看到貢獻本案嘅生命力，想要用自家嘅創作，想要有自家背後嘅啦。當叫以前嘅故事，自家嘅經挑出來嘅啦故事，挑出來嘅種語言。雖然講可能語言已經唔曉得講，但係呢，頭擺嘅東西行喺本案嘅動盪嘅生命力，呢種生命力係親強嘅一種東西。故所，我出到做得有一種希望，就係留頭擺嘅阿美花，留了點語言呢，就像了傳統螺絲嘅美學咁樣。天天的一啲啲攞佢飲進來，一啲啲攞佢丟進來。語言就像啲螺絲嘅美學，亦唔單止係你還會講頭擺嘅花，呢種語言，呢種花，亦係做得有新嘅生命，亦係確定嘅一件事情。手
双手上山野给调味，一片叶子上天，一片叶把落地，双手上山高给落给，一只高上呀，一只高大发。甘做的，一只书本，一只书拿走，一种黑，一种黑，一种在笑，一种在叫，样做的，一张木柱看头白，还有一张木柱可以黑。双上米给眼，一张米白用钱，一张米从走。Sit up